大家好，我是碧卡虎，订阅我们的频道 ，Let's go！ 牛牛，准备好了没？要开播了！好了好了，我准备好了，开始！各位乡亲，大家好，现在我位于地府鬼门前，各位期待已久的中元连假，剩下倒数的三个小时就要开始了，期不期待？看来各位都非常期待呢。那各位知不知道中元节的由来啊？哦，那我们就来介绍中元节的由来。中元节最著名的故事《木莲救母》，传说佛祖被自己弟子木建莲的孝心所感动而开设的日子。木建莲的妈妈在世时做了太多的坏事，死后被打入恶鬼道，只要食物放入口中就会化成火焰。木建莲非常心疼自己的妈妈，因此请求佛祖帮忙，让在地府受苦的妈妈能够吃东西。于是佛祖指示木建莲在每年的农历七月十五把食物放在盆中供养十方僧人，这样妈妈就能吃到食物了。哦，对了，刚好这几天也是闭关赦罪日，所以我们也能放假出去玩。哎，那不是木建莲吗？木建莲站在鬼门旁边哎。嘿嘿，各位观众，我们今天实在太幸运了，遇到了我们的故事主角木建莲。哦，大家好啊，终于要放假了，期待吗？哎，你今天怎么会来地府啊？等等，不是鬼门开吗？我来找我妈妈。各位，我妈来了，先走了，鬼门关再见。好的，鬼门关见。听完了我对中元节的介绍，各位明白了吗？哎呀，感谢地藏王菩萨打赏的10000元冥币，嘿嘿。菩萨下面附加一段话，请我们向大家宣导一下鬼月禁忌，不然呢，一收假都会收到许多投诉。各位都听到了菩萨说要宣导一下鬼月禁忌，麻烦各位记一下。第一点，鬼月半夜不要晒衣服，因为可能会被我们的好兄弟弄脏。地府最近经济吃紧，没有钱赔偿洗衣费，谢谢。第二点，哎，我知道夏天很热，但拜托千万不要靠墙走路，每次一收假就收到我们兄弟投诉，常常被人撞到受伤了，拜托了拜托。第三点，避免晚上出去夜游，哎，各位，晚上黑漆漆的很危险啊，少出门才比较不会吓到我们的好兄弟啊，他们其实都有很严重的社恐症。第四点，半夜不要发出太吵的声音和吹口哨，这点要画重点啊，一收假就最多人投诉，投诉内容每次都是被吵到不能睡觉，上门投诉反而还会被反向投诉被鬼吓到，唉，鬼真难当。第五点，不说鬼故事，我的兄弟也都在旁边听哦。第六点，吃饭不要把筷子插饭上，我们会以为要请我们吃饭。第七点，不穿白衣或是黑色衣服在外面游走，我们会以为你们是同类跑去打招呼哦。以上七点是最多人投诉的，其实还有其他的禁忌，例如不能三人拍照，可能拍到好兄弟。呼唤拍肩，千万不要回头。五搭末班车，因为末班车时间大致落在午夜，不确定旁边是不是人。拜拜用的水果，避免拜香蕉、李子、梨子等水果。电梯一到，不要马上进到里面，也不要挡在门口，最好在旁边等等再进去。好了，以上请各位好好记住啊，这个月不只叫中元节这个名字，另外还叫孝亲月，因为木建莲的孝顺感动天而有了这个名称，所以我们应该要孝顺父母和尊重万物哟。啊，开鬼门的时间到了，我们这就去开门吧。哎呦呀，今天的直播结束。
喜欢我们的影片吗？记得动动手指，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更丰富多元的内容就在肥宝乐学频道中哦。